脫毛後必備，無論係美容院脫毛療程定屋企自己剃毛，都容易出現紅腫、粗硬到生毛，甚至生粒粒嘅煩惱，就要用 Icexpert Triple Action Lotion 3效修護乳液，尿素深層保濕軟化角質，白柳樹皮萃取溫和代謝，預防到生毛，氧化鋅快速舒緩鎮靜，改善紅腫，檸檬皮萃取溫和提亮膚色，天然植物萃取精華搭配活性成分直達毛囊，1效弱化毛囊根部，延緩毛髮生長；2效令新生毛髮變柔軟幼細，脫毛效果更持久；3效舒緩鎮靜，預防到生毛同紅腫丘疹。腋下、雙腿、私密位全身適用，脫毛後12小時即可塗抹，每日使用維持嫩滑肌膚。澳洲製造，脫毛後最佳拍檔，即刻入手，擁有持久絲滑肌膚。